又到了我为自己创立的1月1度超市干饭日，不仅能实现甜品烘焙自由，各种熟食也是挑选到眼花缭乱。咱们今天不多吃，就吃一个超市而已。小鸭盖贝。 全是汁水，我的妈 ！Hello， 这里真有我下班啦，晚饭不知道吃什么，所以决定去超市随便对付一口，顺便看看有什么新品。好了，我到了，咱们今天不多吃，就一个超市而已。进超先逛我们最爱的烘焙区，榴莲的我们吃过了，但是它出了一个新的爆浆豆乳芋泥千层，尝一个。酒酿的我们也吃过了，但是这个柿子大福我没吃过，看着还挺好看的，尝一个。看着这些小蛋糕我就很开心。水牛乳布丁麻薯尝一个，海盐芝士软麻薯，谁能拒绝这样软软的麻薯呢？芋泥奶冻的可颂哎，芋泥脑袋我是拒绝不了。芋泥拉丝麻薯的巴斯克蛋糕，哇，谁能拒绝一个这么大的舒芙蕾芝士蛋糕？但是它写着芝士含量只有37%，我不要了。 好啦，到烘焙区了。焦糖可颂的蛋还是热乎着的，这些小面包都看着好好吃啊，就是感觉太扎实了，我怕吃不完。然后现在来逛水果区，想吃西瓜。现在的西瓜是吃一次少一次，再到后面买就更贵了。辣椒菠萝，辣椒菠萝是吧？这是酸野吗？对，好吃吗？我没吃过。这一小罐卖28，这么贵。 抢钱？没有，就是主要是我的消费观哈，我会觉得贵，但是并不代表人家超市就是，他家超市的香蕉还是蛮好吃的。来个熟一点的吧，香蕉还是比较便宜划算的。烤红薯的牛奶你们喝过吗？我尝一个，都是第一次见。这里买的海鲜还可以到这里来加工的，这里还有一个小档口可以干饭呢，好像开在超市里面的一个夜市。这个海鲜看着就很鲜，这里是直接可以买的吗？我这个刚蒸好，美女，马上就炒，多好吃！ 真的可好吃了，可好吃，有多好吃？那你就得尝一个啦，可以尝一个，尝，真的？那你尝你就尝，那我拿一个嘞，拿吧，你不会挨骂吧？我不会的。好，这就有个丝子啊，拽着这个丝儿，把它拿下来。好，那面有料，稍微蘸一点点，这丝儿拽下来啊，这丝儿不吃的啊。好，哇，搁嘴里往外一拽，对，那个丝儿不吃，往外拽，往外拽。 好吃，好吃吧？来一盘哈，来一盘。完了，你再来一盘这个生蚝，我刚做出来的。好，再来个生蚝。完事了，你再来盘虾，你就 OK 了，我看是。再来盘虾，来盘明虾，29块钱。再来盘虾，这些够了啊，够。那我给你打包料啊。好，站着吃，坐着可以吃吗？蘸着那个料吃。好，哇，这里还有炸鸡，这些怎么买的呀？直接买就好了。你要什么？ 这个是什么呀？羊排。哇，这个炸鸡好酥啊！来一个藤椒的。这4个一份。4个一份啊？对。可以拼吗？拼不了的。好了，这还有蒸海鲜呢。哇，这么大的扇贝，这个怎么卖的29块9一个。29块9一个。对。给我来一个吧。这一整只烤鸭怎么卖的？整只是129。那我要半只，可以不切吗？可以。好。哇，那个烤冷面看着好好吃啊。 它这个烤冷面是真香哇！那里有个好大的烧麦和一个好大的包子，终于坐下来了，感觉好多人都是来这里吃饭的。吃一个超大的扇贝肉，好鲜啊！它这个月牙这个地方吃起来有点像干的口感，粉粉嫩嫩的。瑶柱这个肉就很紧实了，它这个蒜蓉做的还蛮好吃的。 再来盘生蚝，这个生蚝看着挺新鲜的，看着还是挺饱满的嘞。好吃。它这个就是清蒸，然后上一点葱油，但是没有蒜蓉的香。久违的生蚝小串儿，一口下去就是对海鲜的满足。来个西瓜解解腻。 好甜呐，又甜又解渴。这个烤鸭得趁热吃，冷了就不好吃了。烤鸭皮抹一点酱，盖在小鸭上，小鸭盖贝。不要呀！哇，它这个皮直接爆汁儿了，全是汁水，我的妈！好香，再来一个。 看这个皮薄的也太香了吧！来一块肉，来点黄瓜丝儿、葱丝儿，包起来。这一口得馋哭多少爱吃烤鸭的宝贝。
我真太爱吃烤鸭皮了，就少了一口白糖。好香啊！虽然有一点肥油，但是外面特别酥，肉质特别嫩，还能爆汁儿呢。来点甜品吧，这个是水牛乳的麻薯，捏着好软呢，好 Q。这还挺好吃，还有点淡淡的焦糖味，里面是类似于布丁那种口感，嫩滑滑的，好吃。麻薯也很软糯，捏的特别 Q 弹。这款微甜外糯里软的口感，麻薯汉堡，它里面就像双皮奶和鸡蛋糕的口感。冰冰凉凉，它有一个很长的名字叫芋泥麻薯拉丝巴斯克蛋糕，底下是麻薯，中间芋泥，上面是巴斯克。是水麻薯，特别软糯。好黏呢，甚至有点糊嗓子，但味道还挺好的。甜度如果是5颗星的话，它是4颗星。芋泥奶冻可颂，这个一打开的时候就好重的那个可颂的黄油味，中间就是一小块芋泥和奶冻，我觉得它复烤一下会更好吃。这个回去用烤箱复烤一下，外面会特别酥脆。有馅儿的地方还是很好吃的。可颂是这种比较空气感很暄软，甜度5颗星，它应该是2颗星。海盐芝士软麻薯，今天跟麻薯杠上了，这个捏起来有点硬邦邦的，吃着就很松软，里面有芝士的夹心。它这个麻薯的口感就是那种比较绵软的，几乎没什么 Q 弹的口感。内馅很丝滑，就是咸味的芝士，淡淡的咸味，带点甜甜的味道，甜度也是2颗星。来个火晶柿子大福，捏着冰冰凉凉的，外面皮好糯呀。里面是柿子馅儿的。哇，好冰！最近好爱吃柿子。里面是真的柿子果肉，不是柿子酱，可甜了。这个好好吃。爆浆豆乳芋泥千层蛋糕，吃了一口皮，没吃到馅儿。还是没有吃出豆乳味儿，馅儿其实很少，几乎都是皮，而且它这个皮也不是很软，有点硬，有点干。它和榴莲的，我可能更推荐榴莲的。来口炸鸡解解腻。它里面的肉吃的不像肉，很粉，然后嚼嘴里一坨。再来盘这个海虹消消气，看着就还蛮新鲜的，特别亮，蘸着这个葱油酱，很新鲜。这个地方吃的是有点嫩的，然后中间这个地方吃的是脆脆的。越吃来越上瘾，吃它蛮鲜甜的嘞。喝一个烤红薯味的牛奶，有宝贝喝过吗？牛乳味很重，但是没有烤红薯味。看我朋友给我包的虾，蘸点这个蒜蓉酱，滚一圈酱汁儿，我的妈呀，这也太香了！
饮食脆嫩，还带一点鲜甜。当当，我又买了一个大包子，这是我的拳头，这是这个包子，特别的软和。里面有个大肉球，我一开始以为它这个包子皮会很厚，其实也没有，而且一半的面皮都被这个汤汁吸满了，而且有超大一个肉球。哇，好香！肉球里面还淌着汤汁呢。剩下一些熟食没有吃完哦，我会打包带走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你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